农历猴年五月初八，今天的资讯有：国行 PS 宣布《圣斗士星矢：勇斗之魂》简体中文版将在6月23日发售，售价299元，同时推出游戏限定版 PS， 包含 PS 主机、铁盒版游戏、金黑双手柄、圣斗士主题硬盘盖、最接近神的圣斗士处女座沙加正版手办。说到国行游戏，小编反而更期待希望不再叫鲁夫的《海贼无双三》，不知道翻译会根据民间汉化，还是根据腾讯动漫的正版翻译呢？索尼娱乐全球总裁在接受英国《金融时报》采访时，确认了 PS 加强版新主机 NU 的存在，也确认了新版主机将支持 4K 画面输出，并称索尼不会在今年 E3 上展示 PS NU， 且新主机售价确定高于原版 PS 的350美元。值得庆幸的是，兼容性方面，全部或者绝大多数游戏都会同时支持原版和高配版 PS。 根据零售商消息，华纳第一款中文主机游戏乐高范围复仇者联盟将在6月17日发售。值得注意的是，上屏页面还显示游戏自带中文配音，当然应该是台湾普通话配音，不知道可不可以调回英文配音呢？明天就正式进入 E3 时间了，小编整理了一下各大游戏公司的发布会直播时间表，大部分直播都在凌晨啊，追不追就看各位的信仰程度啦。